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平百姓，先为大家示范是塔斯摩神第29关哈。最近比较忙，所以今天才有时间拍片。那可以注意到，这是我是用双蓝灯哈，那还有龙科是用这个，哦，龙科是用这个，为什么？不是属性相克的部分，哦，进场。因为这一关很鸡巴的是，就是有很多都是那个，嘿，对，水的，叫我们带现火属性成员，又叫打水。啊，有点增效的 feel 了哈。打，哦，这对威力有点弱哦，所以要善用控CD的能力。怎么控？等一下百姓会示范给各位看。哦，这个以前控 CD 比较难，要算好 CD 数。现在基本上它会减 CD， 所以让你很方便哦。可不可以先就不要给那么少啊？这样看起来很刺激呢。是玩刺激的就对了。康博树这一队比较不怕不够啦，哦，只怕威力的问题哦，所以控 CD 才是重要，是这样来的。集中 KO 掉一只哦，这样压力比较小一点。靠！怎么这时候都有蚊子会来乱？基本上我们这一队哈，康博士我刚刚说过没问题啊。那颗龙科是很算是蛮关键性的一个龙科哦，因为没有无视属性相克，打起来会很鸡巴。要两倍呢。没有，我是写实音箱可以打水，就要打两倍威力。那你带阿基又不好控，因为阿基基地就是要出刀。这一支的话，可以用抹的啦，抹过去是没有问题。是从冰冻而已哈，因为我这一队比较不怕那个什么几重冰冻啊。两组心哈，应该是够。要切开哦，心就要切开。现在看起来有点贫血哦，按一组。
还真的是贫血哦。再来，好像差一点点感觉。果然，看，老师哎、欸，没关系，还有一组星，至少还可以补血。啊靠，背啊，转到了，干，刚刚是属于一个手残的状况，我手不小心骨溜了一下，开。干，就差点中。这是手残无极限哎、欸。君，再见。附加消除技能重置，越战越强哦。我先开再说。不过这个。这个火柱好像有点少哎、欸，我不打算这波把它带走，所以我把一些杂猪先把它滤掉。哦，可怜。OK， 现在是够多了，开。开两只齁，再加上龙科应该是没有太大问题。哦吼吼，八康博。八康堡有点小小的危险啊！哦，吓死了！第四关啊，最好是两波带走，两波不急着一波，为什么？火关，因为到下一关他没办法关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他没办法关，所以我一定要这一关关，然后被他烧就烧无所谓啊。重点是我们combo数要够多，但是不要把自己烧死到真，最好天降多一点。对，啊、哦，怎么那么少啊？妈呀！开了，不要。哦，看起来有点少，有点可怕。哦，刚刚好，吓死我的毛！哦，因为如果刚刚没有把火屋关掉，我这时候不能开，基本上就是一波被带走的意思，懂我意思吗？好、哦，那这边是可以磨的，这边是可以磨的。我就能做五连消，就做五连消就对了。
哦，保命优先哦，这一关是保命优先，哦，不是保命防点哦。一二三四五颗，这样就是五颗了，看得懂哦。哦，这个基本上只要五颗连在一起就可以，因为它两颗就可以做一 combo 了。懂意思哦，百姓在做的时候可以，各位可以稍微参考一下。没有，右边是五颗了哈、哦。这样也是五颗哦，这样也是五颗哦。靠，是什么？这家里就是蚊子那么多的，看你老师哎、欸！靠，他在影响我拍片哎、欸！还以为这样我就过不了塔之魔神嘛，想太多。那这样是五颗，奇怪了，我只要脚一伸出来，它就不见了。明明就看到它飞来飞去的，唧唧歪歪的。可以让我很顺利的一场拍过去吗？哦，当然这一关我是顺便借这个机会除 CD 的，我必须这样讲。哟呼！大于等于八康魔盾改哈、哦，这个就是做高康就对了。这个不用解释了。哇，这一队做不到的话，我马不阿多啊，因为我已经挑了几乎极限的队伍。哦，七康宝真的是极限。这边慢慢磨过去没关系，有把握 KO 掉他的话，对不对？再开这个火魔哈，有把握 KO， 有把握的话，基本上就算六combo你不会死啊。如果真的那么衰，天降不到转不到，那我怎么那也没办法了。这一队稳定度我自己觉得还可以，因为我这是打第二次。我刚刚是那个火屋没有关到。哦，所以我这样玩起来算蛮顺的。哦，真的给我六 combo， 想要我死也不是这样吧？开。我再打一波，好像不够，再一波。
好，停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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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用那么大力，你要送走他也不用这么早吧？送走了。强化盾，它会转水哦。我决定一波把它带走了。木星转火 ，OK， go。这要转高康一点哦，请各位自己保重哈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这是四牌而已。龙哥，再来，靠，十二康有点危险。来吧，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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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K， 哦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对吧？哦，以上是这个29关的这个 M 是文仲，没记的名啊，那只叫啥？蓝灯啊，双蓝灯的打法哦，给大家参考，谢谢大家，好，拜拜。